这个男生今天跟着我一天了，说非要跟我 PK 羽毛球，还说他要是赢了，我要做他女朋友。怎么的？是不是不相信你的技术？羽毛球我还能怕你不成？大家都作证了，今天你要是输了，就别再跟着我了。行，咱走着瞧。有瘾吗？哎，不公平！我是打乒乓球的，你敢不敢让我换乒乓拍上来再给你打？那随便你好了，反正你今天输定了，大家都看着呢。那行，坐着瞧。